应该这个双座啊，就是假夫座，就是或者是半假夫座也可以。然后第二法的话呢，就是你这个娘叔呢坐这个灯影，就是坐灯影的时候呢，应该就是右手在上面，左手在下面，就是然后两个拇指呢接住，放在这个膝下。第三个呢，就是整个这个脊椎的话呢，就是正直啊，就不能呢就是弯弯曲曲啊，应该也并不能呢就是往这个后仰。然后第四个的话呢，就是这个颈部啊，就是、稍微就是往前俯啊，就是也不能就是往后，也不能就是左右都这个歪，就是应该往稍微呢就是往前俯。然后第五个的话呢，就是肩臂的话呢，就是后胀，就是或者说是竖胀。第六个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双目呢直视鼻尖。第七个呢，就是舌头地上上来，你要入座的时候呢，先就是在你的这个舒适的坐垫上呢做一个披露气法，然后心呢就是完全的这个放下来，稍微就是坐一会儿。就是右手的做那个金刚圈，这个右手呢就是压着这个大腿的动着的，就是那种动脉，然后压着那个大腿的梗。左手的话呢就是什么三股金刚树一呢，就是压着这个左臂以后的话呢，就是从那个右鼻孔当中呢就是出这个三次气啊，出三次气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里面呢就是观相啊，就是从无始以来，就是其他一切众生，尤其是诚心为主这个塑造的一切罪业的话呢，就是以那个白色的这种气体的形象呢，就是往外排出，出这个三次气。这的话呢，这个左手呢就是做那个金刚拳，也是压这个大腿的根，然后从右手呢可以说压住这个右臂，从左鼻孔当中的出三次勾气，心里面观想啊，从无始以来，自他一切众生呢，就是以这贪心为主的所做的一切罪业呢，以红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全部往外排出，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双速度这个做金刚拳，压在大腿的个从两鼻孔当中啊，同时呢出这个三次勾气，出三次勾气的时候，心里面也是观想啊，就是自他一切众生从无始以来，以这个痴心为主而塑造的一切罪业呢，以黑色气体的方式呢，就是往外这个排出，就是这样呢，就是排这个三次气。就开始念的字母啊，还有这个缘起咒啊，以诸佛菩萨的这个三金刚的这种语言呢，就是融入你的这个心啊，获得这种价值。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Om Sambara Sambara Bhamana Sarama Zambaba Hompada Soha Gakanga gana, tsatsan zazanya, tachan zazana, tatan dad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aha saha cha. Gakanga gana, tsatsan zazanya, tachan zazana, tatan dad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aha saha cha. Gakanga gana, tsatsan zazanya, tachan zazana, tatan dadana. Baba baba mayara la a haha saha cha. Om ye dama head the jababa, head and deken tatangato. Haya and deken zayo noroda, eoba dama hamana asoha. Om ye dama head the jababa, head and deken tatangato. Haya and deken zayo noroda.Eoba dama hamana asoha. Om ye dama head the jababa head and deken tatangato. Haya and deken zayo noroda. Eoba dama hamana asoha.然后呢，就是为呢，就是你以天边无际的一切众生，让他们获得圆满正等具足的果位，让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来。
南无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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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阿弥陀
在自己的这个前面的这个上面虚空当中啊，就是大概一尺高的地方呢，应该就是个前板这个莲花上面呢，就是这个狮子宝座上，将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观想。在这个上师面前的话呢，你就这个一心一意的开始祈祷，就心里面像就是就是十方诸佛菩萨的智慧众体啊，根本上师如意宝，您一定要垂念我，加持我，让我的这个心融入佛法。让我的这个修行佛法呢，就是圆满成果，所有的迷乱分别心呢，就是全部迁出，获得这个无常的证悟。这些境界呢，像上师一样，就一定要在我的这个消息当中呢，让这个升起来。然后呢，就是以无比的这个恭敬心呢，就是一直这样这个祈祷，要求就是念那个上师的这个祈祷文呢，一般来讲念21遍，就是你非常强烈的这个信心来合掌，就是。前面就是观想上师，就是在他面前一直这样念。我们先说在这面前，跟词叫对接成那边来嘛。前面本座叫老索兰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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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先说在这面前，跟词叫对。继承那边来嘛，前面本座叫老索兰的，光觉多半破了心机了。念完的衣服的话呢，就上师呢就是融入这个光啊，光呢就是融入了自己的这个身体，然后上师的这种智慧和自己的这个心呢，就是变成这个无二无别，然后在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呢，就是安住，不跟随这个一切的分别念，也不执着现在的这种心识，也不呢就是引起就是未来的各种这个一些这个分别的事情呢，就是什么都不执着，就这样的境界当中呢，安住就是。现在呢，六个波罗蜜多当中呢，就是讲那个心经啊，就是讲心经。然后我们入菩萨行论当中呢，就是讲的是第七品。第七品呢，就是首先就是讲这个交界精进，然后呢，宣说这个精进，就是分两个方面来讲的。首先第一个，也就是说交界，就是大家这个精进呢，就是在颂词当中这样说的，人以续精进，精进正菩提，如我。奉不懂，无尽复不神。他这里呢，就是说，前面已经讲了这个安忍这个的道理啊，就我们不管在这个修行佛法上面也好，或者遇到痛苦的时候呢，都要这个有忍耐的这种心。没有这个忍耐的心呢，就是不能这个修持这个精进。为什么要精进呢？如果没有这个精进的话呢，那么也就是说呢，就是这个精神当中的一切功德和来世的这些功德呢，就是得不到的。
那么反过来说，如果有了这样的这个仅仅呢，就是才能真的这个无上圆满真等觉的这个果位。我们有些精进者的话呢，就是即使这个七天当中精进呢，也能这个获得正果的啊。就这是在无上密法大圆满当中呢，也经常这个强调的。上等根基者呢，就是即生当中成就；那么中等精进者呢，就是中等精进者呢，就是在这个中义呢；下等精进者呢，在来世这个获得成就的教研呢，我想我们大家呢也是这个遇到过，就是所以说呢，这个所谓的这个精进呢，就是在这个学佛的这个道路上啊，尤其是在修行的过程当中是非常的这个重要。有了精进，才有这个菩提的这种机会；没有精进呢，就是一切这个事情呢不能这个圆满。那么如果没有这个境界呢，用比喻来说明的话呢，那么就像这个世间万物当中啊，就是在这个四大当中，就是如果这个风没有的话呢，就是一切万物的动摇是不可能的。比如说我们的身体而言呢，身体的整个这个四肢的神属啊，以及这个语言的这个交流啊，全部都是依靠这个风的这种动摇啊，就是动摇。一旦这个失去了这种风的这种这个引力啊，就是没有这种它的力量的话呢，那么就是我们这个自身的一切这个运动活动全部都只有这个就处于一种死寂的状态当中啊。就是那么外面的这个整个山河大地也好，或者说是整个森林啊、江河啊，这些的动摇呢，也是依靠这个所谓的这个风的这种力量啊，就是借助风的力量。如果没有的话呢，那么这些运动也是就是无法这个可说的。同样的道理，我们所谓的这个境界呢，就是在这个修行佛法，尤其是积累佛的资粮和智慧资粮的过程当中呢，这个境界是不可缺少的。如果缺少了这样的这个境界呢，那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修行呢，就是根本就是没办法正常的。下面呢，我们就是应该就是就先讲这个心经啊，就是精进呢就分三个方面来讲这个认识这个精进的本体和牵出它的微品呢。然后呢，就是正常这个对峙分三个方面来讲。首先就是第一个，就是说这个认识精进的本体。那么在颂文当中呢，就是说精进细与善啊，就什么叫做这个精进呢？就有些人就是认为什么叫做这个境界呢，所谓的境界呢，就是指的这个喜爱，就是善法啊，就是心态呢，就是一种欢喜心。那么它的背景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善法啊，就是从两个方面来这个叙述的。对这个所谓的这个境界呢，就是心，就是融入这个法，也就是说端出了这个懈怠难夺的一种这个善行呢，就叫做是这个境界啊，就叫做境界。所以我想呢，我们在这里首先大家都必须要明白，就是什么叫做这个境界。有些这个教研当中呢，就是说我们这里
系啊善法呢，就是是真正的这个境界，然后一系啊这样的善法而得到的这个比如说我喜欢将近说法，我对将近说法非常精进的话呢，这也可以叫做是精进，但是这个就是这个就是精进的过啊，就是精进，因为我喜欢将近说法得出来，就是我这爱将近说法的这个语言的这个精进，然后我这个喜爱这个善法，所以我身体呢就开始这个叮咛啊，就专绕佛塔以及这个做善事啊，这些都是也可以叫这个精进，但是真正的精进呢就是一种这个心态啊，就是一种这个心态，所以我们必须要知道这个所谓的这个精进呢就是是一种这个心的这个状态，就是而且精进的这个对境呢就是善法啊，就是如果我们就是杀生方面就是特别努力的话，叫不叫精进呢？就是在这个论点的这个内容当中呢，就是它不叫这个精进的啊，就是它是属于一种难躲当中啊，就我们平时时间当中啊，它就是早起晚归啊，就这个人对家庭对工作非常负责任的好精进啊，有些可能会这样说的，但是这种事情呢，因为它不是善法，就是。如果我们喜爱就是不善的一些恶业，或者说是一些无忌的这种这个对境的话呢，那么就是对这个心主座啊，就是这些无忌的这个状态特别这个肯感能感，但这个呢不叫这个精进，所以在这里的这个精进的范围呢，就是大家应该就是搞明白，如果我们相续当中没有升起来这个对三法的喜爱心的精进啊，没有这样的这个喜爱心的精进的话呢，那么就是修持佛法呢就的的确确是不能这个成功的啊，就不能这个成功的。一旦我们相续当中有了这个喜爱善法的这种精进之情呢，那就是修持这个任何一个法呢，就是不会有这个困难的。那么下面就是这样，这个端出这个它的唯品，端出它的唯品呢，我们就是分两个方面来分析，就是一个呢就是宣说这个缩断的这个唯品和还有这个端出的方法两个方面。第一个在颂文当中这样说的，侠所弃唯品同额三业舍，执情逆难多，就是下面就是说这个所谓的这个经济呢，刚才也讲了，就是说他是对这个善法的一种这个喜爱的这个心啊，就是喜爱的一种这个心呢、啊。那么我们喜爱善法，心持善法呢，它有它的这个唯品，它有它的一些这个唯缘，它的这个唯缘呢，
当然是这个千千万万的，就是非常多的。那么我们归纳起来，就是所有的这些这个唯愿唯品呢，归纳起来的话呢，当然这个精进的唯品呢，就是这个难懂啊，就是难懂，就是所以说呢，就是我们讲这个大乘阿毗达摩的时候呢，也经常就是提到所谓的这个什么这个难懂呢啊，就是所谓的这个难懂呢，就是它是一种愚痴的这个心啊，然后它的作用是什么呢？也就是说，即障碍这个精进，障碍善法，就是障碍精进和障碍善法，这就是这所谓的这个什么难躲的这种这个定义啊，就是难躲的定义。所以我们像呢要知道，就是所有的这个唯品呢，就是归纳起来的话，那就是有三种这个难躲啊，就三种难躲。那么三种难躲呢，它这个宗旨当中也讲了，就是一个叫做是通耳难躲，第二个呢就叫做是这个单着这个逆识，单着恶识难躲，第三个就是叫做这个自欺女难躲啊，就是三种这个难躲。其实有了这三种难躲的话呢，我们的这个善法呢，始终都是不能成功的。什么叫做是这个通恶难躲啊？就是也叫做这个通恶难。那么所谓的这个通恶难躲的意义呢，就是平时我们这个人是特别难躲啊，他很懈怠就这个内容是应该说是比较相通的。也就是说，做任何一个善事呢，就是他不理己就开始这个窒息呢，就是一直这个明日复明日，一直这个拖大着啊，今天我特别累啊，就今天好好的这个休息放一放，明天再做吧。然后明天呢，就是把这件事情推到后天，后天呢就是推到就是再过几天，一直这样这个推下去，就是一直耽误下去。心思善法方面不能拖，心思恶法方面呢尽量的就是拖下去，以后呢很有可能就是这个恶事不会做的，就所以这是第一个难躲啊，就是叫做是通了难躲。那第二个难躲呢，就是叫做是那个就是单这个恶事难躲。什么叫做单恶事难躲呢？也就是说，我们世间当中呢，就是认为是这是这个比较精进的，可是这个事情呢，就是是世间的对一般的修行和成就呢，就毫无关系的啊。比如说，你对搞这个什么做农务很精进的，然后搞这个商业很精进的，或者是忙着自己的这个家里的事啊，就忙着单位的事啊，包括一些听什么这个歌曲啊，做什么这个唱歌跳舞啊，这样那样的这个世间的这些事，看起来的是你这个人是就是忙得这个团团转，但实际上呢对善法就是毫无关系，就是一点意义都是没有的。第三个难躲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就是对自己啊，就是请你的这种这个难躲，意思是什么呢？
就是说，我们自己对自己呢，就是没有这个信心啊，就没有这个信心。像我这样笨的人，我年纪已经就是像我这种年纪的人，哪里这个秀发啊？那么像我这样的这个身体不好的，或者心情不好的，工作特别忙啊，我家里的什么这个账户账什么这个账户呢就不争气，孩子不听话，这样那样的很多很多的这个借口来。就是说，是我现在没办法，像我这样的人是夜里甚钟啊，烦恼这个重重。那这种人是怎么回事？修行呢？所谓的修行人就是像你们这样的，我都是没有希望的，就是这一辈子一切的一切完蛋了。就是这种这个说法呢，就叫做自己对自己的一种这个侮辱啊，就是自己对自己的一种欺凌感。那么这种人呢，就是就是实际上就是他心里就是存有一种这个懒惰。那么断除的方法呢，分三个方面呢。首先呢，就是将断除通了难度的方法。那么通了难度的方法呢，首先要认识这个难度的因，然后呢，就是先讲就是断除的这种这个教言啊，就是先讲断除的教言。首先我们要知道是所谓的这个通了难度呢，就是依靠什么样的因而这个产生的，就这一点务必要了解。那么这个原颂当中是这样讲的：谈吐难乐为昔我失睡眠，不言嫩会扩平神强懈怠。也就是说呢，这个所谓的这样的这个难度呢，就是产生的话有三种因啊，就是三种因。第一种因呢，就是他谈着这个难度的这种快乐的这个味道啊，就是他这他的这种味儿。然后呢，他经常呢就是习惯了、就是习惯呢就是就是谈偶啊，或者是依靠啊，或者是就是什么，就是爱好这个睡眠啊，就是爱好喜欢这个睡懒觉，就是意思就是这样的。然后第三个因呢，就是说就是对这个轮回的痛苦呢不生起厌烦心。有了这三种因呢，那么我们相续当中会生起呢非常强烈的痛和难度，或者是痛和懈怠。首先我们第一个大家应该这个清楚啊，就是有些人呢就是对这个善法方面一点这个兴趣都是没有的，他特别就是贪爱啊，就是贪爱呢就是难躲的这种味道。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今天呢不愿意去行持善法，也不愿意念珠，不愿意闻色，只是在这个好好的这个躺着，好好的这个休息啊，我好好的这个疗养身体啊，调整身体啊，然后很多人说要放松身体啊，稍微休息一下，放松一下，放松什么呀？就是我们也并没有这个困起来，就是所以你是不是本来就自己就放松的？就再怎么放松，我们说什么就在《顶解包装论》里面讲呢，就是三界轮回的众生就是无始以来的放松，你再全放松的话，那太过分了。
还有一种音呢，就是我们就是平时呢，就是身体的这个姿势这个不太这个端正啊，就是经常就是要么这个靠着，要么这个躺着，要么呢就是通过这个其他的这种姿势啊，就是那这样的话自己的这种这个气脉呢就是不通畅，然后呢就是身体的这个姿势呢就是引起了这种身心的困。这种这个昏沉，就是昏沉，这样之后呢，就所谓的这个难度也自然而然这个升起来。第三种因呢，就是最根本的，就是我们对轮回啊，就是没有升起厌离之心，对轮回的苦呢，好像没有什么感觉，就是所以呢，大家都睡得特别香，就然后一直就是。白天就是已经这个阳光出来的时候，你的屋子窗户全部都是关的这个黑黑的，然后呢就一直还这个睡着，为什么呢？你因为从来不观想这个轮回的这种痛苦，因此呢就很多人呢、就为什么现在我们这个静静不起来呢？就是这个难度，难度的原因什么呢？就是对这个佛法这个没有产生信心，对轮回的苦呢就是还没有就是产生真实的厌烦之心。下面就是如何断除呢升起清净的意乐和然后以这个假心来这个修持，分两个方面来就是叙述。首先是第一个呢就是我们要断除这样的这个难夺的话呢，一定要这个思维精神无常和思维这个后世无常就也就是说这个后世的这种痛苦和今世的无常，就是这两个修法来进行观想。首先第一个是精神无常呢，就是分两个方面，一个是决定会是无常的就决定会是无常的，而第二个呢就是讲那个就是这个死亡很快，就是从两个方面来就是阐述。第一个，云何犹不知神仙或亡者，比丘生死与真如是深刻。那么这一个教言当中呢，就是讲了这个无常，我们不难度的办法是有什么样呢？就是要讲无常，修无常。就是说他这个松子当中的意思呢是这样的，就是为什么我们就是还不发觉，还不这个醒悟过来，这个身体我们这个现在的这种自身呢，就是已经陷在这个烦恼的这个网当中，贪心嗔心痴心嫉妒傲慢以及这个八万四千个烦恼呢，就是每天都是就是把我们就是缠着的。也就是说我们呢就是已经这个入于这种网当中了就入于这个网络当中。那么入了这样的网的话呢，那么一定会是就是被困在这个生老死病的这个轮回的这个监狱里面就一定会是困在这样的轮回的监狱当中。那么真如我们这个处于或者是正在这个步入这个四圣的课里面呢，就非常的这个可怕。摩诃仁波切在这个金刚教言当中呢也是这样讲的，神明如住阎罗池就意思就是说我们的这个生命呢已经住在这个阎罗王的这个亚世界呢，就是可是世间人呢根本不知道，就是根本不知修法，就非常这个可怜了，非常可怜。意思就是说呢，我们在座的这些所有的这个人就一定要反反复复的这个想现在我们就是为什么还不能知道
啊，就我们自己的这个自身的这个状况。当然这个宋词呢，就是一般的用这个用一些这个迂腐啊，就是迂腐的这个比喻来说明就是死亡这个无常的。因为比如说有一个迂腐啊，就是他通过这个亡骨，就是把这个玉呢就已经这个拉入到他的这个网当中，然后放在这个缸子里面的话呢，那就这个鱼已经判了这个死刑了，就是没有什么这个解脱的这个机会了。同样的道理，我们现在世界当中的不管是年轻人还是老年人呢，所有的人呢已经就是进入到这样的一种这个状态当中了。如果我们还觉得就是整天都是处于一种这个懈怠的这个状态的话呢，那就是就非常的这个可怜了。那个用什么，就是用那个屠夫的这个比喻来就是宿命观想无常啊。简词稍恶劣，如其不减惑，然而睡眠者如有见屠夫。那么意思就是说呢，我们自己通灵的这些人们的话呢，就是渐渐的被这个四柱啊就全部都已经这个残杀过了。那么这一点呢，可能我们这个身边呢就经常会这个发生的。难道我们没有见过吗？就是并不是没有见过的，的的确确也是见的非常多，听的非常多。可是我们一直这个不闻不见的状态，就是一直这样坐着呢，就是非常的这个不合理的。如果我们一直这样坐着的话呢，那么就是贪着这个睡眠，贪着吃喝玩乐，贪着世间爆发的这些人呢，真的是这个非常可怜，跟这个屠宰场的牦牛没有什么这个差别。同样的道理，我们就是在座的所有的这些人的话呢，就是一个一个的啊，就是今天就是一个，明年是一个，何年是一个。比如说我们在这么多的这个道友的话呢，再过这个几十年以后呢，基本上都全都这个死光了。那么就是短暂的这个这几年当中，就是谁要离开是谁也不知道。可是我们一点都是不袖子散发，天天的是担着这个世间爆发，天天叹着这个睡眠的话呢，那我们实际上没有心脏，没有心脏的人一模一样的。因此呢，大家都是一定要就是观想这些死亡无常的一些这个教言。如果有了死亡无常的教言的话呢，我们相续当中的这个难度呢，就是自然而然会消失的啊。如果你对这方面的这个修行不好的话呢，那就是怎么说啊，就我们的这个精进心呢，就是没办法提起来的。
Bandar gara banna sadar do.